各位，我们今天来到紫菜坪，那这是紫菜坪下来的那个路口。然后我们刚来，现在时间大概8点多。然后我们今天也是全副武装。然后这边记得还是要救生衣跟防滑鞋，别忘记了。然后我今天就是我跟我们群组的钓友一起来。那最近可能也开始会有一些白带，那我们今天就是可能来钓钓沉底，然后爬爬白带这样。大家好，我游刃有余小伟，我今天来到紫菜坪，然后那个杆子才刚更架，那我跟我们群主的来嘛，那我们就是2个人来这边，那基本上就是可能先沉底吧，然后待会可能就会试一下白带啊，或是软丝啊，或者是软虫啊，看有没有机会啊。因为毕竟是外礁啦，然后外礁这边我们上次来白天的咬况其实都还蛮不错的。那下来是有点累，但是今天的浪算风平浪静，还不错。那原则上我们是钓到母光过后了，那刚弄好，我先抛咯。各位，这是我今天准备的。然后全年的那个白虾，然后一个秋刀鱼，然后跟我上次钓剩下的，我多准备一块猪肉啦。那现在都抛下去了，那我们待会就看反应怎么样。然后我之前那个冰箱都做破了嘛，然后我就买了一个新冰箱。然后它是18的，希望今天这个冰箱有机会带鱼回去。那待会看有任何讯号再拍给大家看。各位，我们小红竿有反应了，刚有拉一下比较大力。看一下有没有虚掉，没有。那我今天钓的话，小红竿这个就是我自己绑的2连钩嘛。然后小白竿的话，我就是用吸管钓法，然后一钩，然后钩子比较大这样。鱼还在，那希望它会弯下去。那我目前都是用虾仁啊。感觉还是有微微在抖，但是它不拉动。那这边的话，就是算是礁岩的地形啊，
所以来这边钓，其实要有心理准备。其实沉底的话还算蛮卡的，但这边的讯号就是会比我们在渔港的讯号其实都会好很多啦。不知道中了没？它还是微微的有在抖。好像钻洞哦。我们搜搜看。哦。好像有，中鱼了，中鱼喽！天竺鲷。啊？天竺鲷啊！又有反应了，希望不是天竺鲷。哦，河豚一枚，的第二只河豚再度出现。对啊，就高竿啊，吞钩了。它刚就是抖，然后就停了，继续放生。唔知，没有钓诶，还在还在。可能又是天竺鲷石狗公，比较大一点的。还在啊。我，搁咧钓啊。线有松掉。哦，在，中了，中了。哎呦，我啊，我啊，哦。
有重量不会挣扎、欸，是河豚吗？哦，哇，大只的大只的石狗公，这只就蛮大的哦。我把我的壳踩破了，这只的体型就还蛮大的。哦，大概快20公分有。开湖第3只。不知道中什么？收起来，收起来，收起来！龙江 ，nice。各位开湖龙江一只，大概25哦，可能超过。拉的还蛮漂亮的，恭喜我们的钓友开湖喽！应该是中鱼了。哇，河豚，我的感觉应该是河豚，因为它蛮重的。哎。不是哎，大只的天竺鲷哎，大只的哎，这大概快15公分有，跟手掌一样大的。这一竿应该也是有中鱼啊，线有稍微脱虚掉。收起来看看。有东西，应该是，哎，怎么突然变重？哦，原来勾到。想怎么突然它变重了？又等于差了对吧？又是天竺鲷。哦，中了，确定中鱼了。哦，会挣扎，但应该没有到非常大了，但稍微会挣扎。哇，凤梨，大只的呢，大只的凤梨，凤梨好吃。这个是吃鸡肉的，然后手掌大。然后这我应该也是继续放生吧。各位感觉好像又中鱼了。然后目前用的都是鸡肉，
哦。感觉没咬中啊，如果有咬中，就会像刚那个啊，对不对？哦，还在抖。各位，现在时间还没有12点。 我们2个大概已经钓了快10只的鱼了，真的外礁就是比港内真的好太多了。那当然，来外礁的话，基本上自己要注意安全嘛，然后垃圾麻烦真的请带走。 还在抖，但可能没咬中。收起来看看好了。哦，有中，有中东西，但有点重量，然后不会挣扎，是买 flame 吗？又好像不是。哇，更大只的天竺鲷。 哇，这边的天竺鲷都体型吓人。各位猜这是什么鱼？应该是天竺鲷的 feel 最有啊，河豚。哇！今天我的第一只好朋友 出现了，抛进的都中河豚，来了哦！是啊，真的石斑来了。哦，是哦，刚才大只的石狗公，更大只了。 恭喜恭喜！我刚那个跑了，然后这边补一只。嗯，像，有啦。哦，还在。 好，收看，它已经卡很久了，一直抖。哇，又是这个洞啊，又卡了。我这次不管了，要硬拉了。哦，起来了，中鱼。 不知道，有，不太会挣扎，但应该不是河豚，河豚应该会再重一点。哇！
断一钩啊，然后中一只。可是刚天竺鲷怎么有拉那么大力？另外高等你吧。这个很像是河豚欸，天竺鲷还会比它大力一点，你不觉得吗？这个真的很像是河豚欸，应该是中。哇，真的是河豚啊！哇，大只的河豚，哇，很重的。哇，超重！希望如果不是河豚就赚了，因为它蛮重的。但好像是河豚啊！哎，不是啊，会飞2只哎，一只鳗。一只鳗，一只河豚，哇，双攻啊！各位双攻，难怪我想说怎么那么重。开湖，开湖，双攻都中鱼。可以啊！哇，出线啦！伊伫咧出线啦！啊，拖来起这只应该粗的哦。